跟那瓶水太难了。我来喊你们起床啦，懒虫。你是谁？笑美美的灰灰，灰灰一早上没有拜完，起那么早干嘛哈？你再说一下呗。哦，等一下，刘经理，你换衣服，你们换衣服，然后你把衣服拿下去，出门左手边那边有水龙头，那边的有水洗，刷牙拿牙刷下去，拿毛巾下去，然后你那个睡衣就放在那边，等一下我也要换睡衣，我要洗睡衣，今天知道没？拿牙刷去，出门左转，那边那个厨房才有水，这边这栋楼都没有水。还没有。啊、哦，我上楼拿一个那个洗脸巾给你。慧慧走，跟我上楼去拿洗脸巾给表姐。我去跟表姐。不会跟我，你不会衣服了。你自己上去拿吧，我要拿衣服去甩干，然后拿要晾衣服，没有空了，我自己要换衣服下来。快点，等一下我们去清江，不要你们去了吗？慧慧走，那你跟我上楼，给表姐换衣服啊，你流氓鬼嘛。去清江干嘛？不干嘛呢，你们在家守家哦，我们带回去啊、哦。不要。懒虫。哟、吓死我了。哦，你们在这里玩啊？你们等一下不跟我们去清江玩是吗？谁说？那你们去清江干嘛？只是去加油买菜而已。灰灰顶着从那边门出，又从这边上来，该死了。等一下嘞，我就给你牙齿撞掉。这跳皮灰，你是跳皮灰没？我不是。好烦啊。要停水了，一点都不方便。又来一次。我觉得这个是小航很滑的，我感觉你都想把它压断了，你超重了，大哥。大哥。水饺吃。等你好些好些才可以吃啊！你在吃干吗？我跟我说这个是什么？你说什么？趁着大人不在家，只有苦瓜，我又不喜欢吃，小孩也不喜欢吃，我想煮那个豆角嘞，但是又没有水来。叫，快点！灰这样看着流口水喂，你要吃没？灰灰不得吃。没有青菜家里，我想搞点青菜的，搞两片肉。哎呦！看着就可以了。这猪人要大人回来挨骂。这不都吃生气了、啊、这个啊？灰灰不能吃啊，灰灰感冒了。这里上人家先。我以为蛮有酸菜的，真的没有酸菜的。真的人家不得骂。哦，都倒闭了那个酸菜。好像那段时间还上过热门呢。酸菜不卫生。看你们吃的津津有味的。加入我们啦！我不饿。好烫啊！棒美美。吃两份吧啊！来吧，不吃了吧。要说睡觉啦，等一下我撵下去了，你不？要不然你下去不打吹空调吧？我要找空调呀！过去，去后面。那个撕一个给他，撕一个那个贴贴给他。贴到这里。保佑你啊！保佑我那个去。保佑你，保佑不挨蚊子咬是没？不摔跤。哦，保佑不摔跤，摔一跤哭哀哀，又得两个姐姐背上来。来，得了，睡中间，灰灰，你去睡中间吧。你们俩睡旁边，给他睡中间。你不睡，你就下去。我说你下去自己玩不？啊、哦，你自己玩，我们睡，我玩。来、哎，他又不哭了，刚才哭啊啊的，在装。在这里笑。哎，你我们两个睡，你在这里玩啊。啊、哦。嗯，他不睡，你们俩想得睡。给他一个人来拿。那个还没开好，你盖什么盖？这是盖热死了。16度。
那你唱首歌我们听吧，灰灰。小小的纸飞机唱。哦，他不会唱原来。灰灰根本不会唱。原来都会唱高潮。经常搞出很多麻烦的市长叫什么？灰灰。哈罗市长、布丁市长、鸟中的市长、韩冰娜市长。是韩冰娜市长。孔先，关水先，灰灰，对准那个孔放下去。灰灰也叫笑。